真的想不到，我為何瞬間想起你掌心的溫度。如果此刻你都清楚感覺到，這10年如消失般虛耗，快用微笑掩飾一下，說你好。其實呼吸中、聲音中，彷彿都隱隱作痛。幾分鐘別濫用，真話極沉重。分享一些趣事別自窮，換步裏他跟他竟開花結果多輕鬆。其實8分鐘體溫中，冰封的心早化凍。幾分鐘別做夢，追問極無用。假裝一早放下不再碰，但是我漸漸面紅，竟和你略同。難得於這個餐